在快穿界跟主神网恋后，主神却反手把我通缉了，并下令挖掘三尺也要把我找出来，只因奔现实我甩了他。从此他就不依不饶，我逃，他追，我们都插翅难飞。可我只是上网想随便找个小可爱，谈恋爱的同时还能坑点对方能量积分，谁知对方好像个恋爱脑一样，非要跟我见面。 直到奔现时，我才发现，网恋对象竟是我的上司主神。看到他那一瞬间，我吓得拔腿就跑。为了不被他抓到，我随手在路上抓了个炮灰逆袭系统，不给系统反抗的机会。路过集市员，就从了我吧。我强行绑定他，躲进任务世界。 于是我熟练的开始接收原主的记忆。这是一本替身出真爱的娱乐圈文，主角公有个拔了的白月光，而主角兽因为和白月光长得像，公就把兽当替身成为他的圈内金珠，两人在相处中生出真感情。但主角们的爱情总要伴随恶毒配角的阻碍，原主就担当起了这个重任。原主身为白月光的弟弟，两人长得很像，主角公最开始先撩拨的他。 你好骚啊！从小就缺爱的原主，这下陷进去了。两人家里虽联姻订了婚，但后来主角兽出场，他比原主更像白月光。原主被毫不留情的抛弃后，却还想着挽回渣男。但没有你，我怎么活呀？于是疯狂针对主角兽，最后却惹怒了主角公。他为了给兽出气，折腾的原主家破人亡，最后还不忘废物利用。 公的死对头原本要劫持主角兽，以此作威胁，但公为了把死对头的势力一网打尽，便设计让原主顶包了主角兽，最后原主被劫持撕票，葬身大海，气氛 over。 血和眼泪在一起化落，我的心破碎崩坏，颤抖的手却无法停止，无法原谅。哎，多么的讽刺！就在他死去的时候。 那边主角公准备了一场盛大的婚礼，在广大网友人艳羡的目光下，主角兽嫁入豪门，为他们的圆满爱情画上句号。接收完剧情，我睁开眼环视一周，发现自己睡在简陋的房间，床还是有几块木板拼的。现在的剧情正进行到公跟原主已退婚，和主角兽黄奕感情升温，陪着黄奕上了一档农村生活综艺。真香卫视。 香晚的生活，每晚8点半，兄弟你好香啊！而原主为挽回主角公也跟了过来。节目中每个嘉宾住所的好坏是根据完成任务的排名来分配的。原本原主拿了第一名，是可以睡最好的房间的，可却被他让给了主角公青石，然后青石又让给了到第一的黄奕，导致我现在睡在这破烂房间里了。那两个双肩包怎么好意思的？ 我走出房间，正准备捏渣，却发现其他嘉宾也都坐在院子里。节目一共有8个嘉宾，除了主角公兽和我，还有知名影帝、当红小花、艺术家、千万网红，以及一个身份不明的素人银瑶。我一出现，众人说笑的声音都戛然而止了。节目不过才开始3天，原主就因为上蹿下跳各种针对黄奕，败光了众嘉宾的好感度。我并不在意，直接迈步朝青池走过去。节目是直播形式的，见状。 主角公兽的CP粉立马开喷，胡看又来舔青总了，搞笑！没见青总眼里只有小艺吗？黄奕见我过来，故意往青池身后躲了躲，显得十分害怕我。青池给了他一个安抚的眼神，回头就厌烦看着我：“你又想干什么？”房间还回来，青池愣了一下：“什么？听不懂人话吗？我的房间还回来？那破木板子我试一次都不想睡了。”我看了眼腕表，不容智慧的语气：“给你们15分钟。”说完转身就走。青池皱眉：“懂了。” 肯定又是故意针对小艺，他沉着脸，那个房间条件那么差，小艺怎么吃得了那份苦？我一阵恶心，关我屁事！4个字掷地有声，把所有人都惊呆了。
但此刻谁都比不上青池错愕，因为换作往常，他只要一生气，原主就吓得什么话都听。但我可不是原主，我没理会众人的吃惊，转身就走。出院子的时候，我看见一个人正闲适淡然给院子里的花草浇水，刚刚那么热闹，他头都没回一下。这就是那个素人银瑶了。瞥见男人那精健的身材和冷峻的帅脸，我都不受控制的多瞄了两眼。想把你藏在我心里，这气质不比青池优秀多了，这小世界主角会不会选他？瞄得过于明显，对方发现了转头看来，我张口就夸赞道，屁股真翘，语气真诚且欣赏，还带着一点点羡慕。他银瑶手上一用力，把胡饼给捏扁了。他微微眯眼看着不远处的人，眼底流露出一丝察觉不到的危险气息。见此情形，青池竟有点说不清的恼怒。我没理会一句话给众人带来的震撼，抬脚悠闲地走出院子。乡下的小河十分清澈，我走到河边有些惊讶，水中倒映出我的外貌，竟就是我本来的样子。现在宿主进小世界做任务，是连相貌都不用改了吗？系统醒了，突然激愤起来跟我八卦道，这你怎么知道的？但那是特级通缉犯才有的待遇。特级通缉犯？特级通缉犯只有一个，听说不光冒犯了我们尊贵的主神大人，还拐跑了他的老婆。主神大人为了抓他，专门升级了系统，让他只能用自己的身体，这样遇见他的系统就可以立即举报。我无语，诽谤啊，我什么时候拐走主神的老婆？但是有一说一，谁网恋恋到最后发现对象竟是主神，能不被吓跑啊？更别说我接近对方的目的还不单纯。我心虚的晃了下神，特级通缉犯长什么样我不知道啊，你把我绑了后就莫名与主系统断联了，导致没接收到悬赏通缉令。我松了口气，轻咳一声，任务要紧。那个银瑶是什么身份？我相信自己的眼光，那人方方面面都比主角宫青池惹眼多了，怎么可能只是个路人？系统立刻进入工作状态，总算查到了银瑶，他是某科技公司的董事长，他的实力甚至能完胜主角宫。但银瑶平时很低调，这次上节目的时候还特地隐藏了身份，但到后面他会和其他嘉宾一样被主角兽的真善美所打动，甚至之后得了绝症还将自己的产业都送给主角兽。啊，这是什么大冤种吗？这是一个工作人员让我赶紧回去，我才发觉天已是黄昏。我慢悠悠往回走，远远的看见银瑶大佬正站在门口望着这边，因为上级夸他辟谷窍，导致这刚进门他就一直盯着我看。我也礼尚往来观察起他，男人气质金贵，帅气多金，有实力，完全看不出来后面会变成主角兽的忠实舔狗。青池带着主角兽黄奕一起从外面进来，看见我俩好像在含情脉脉的对视，顿时脸都黑了。这时导演开始说话，晚饭也是根据任务排名来分，第一名能吃到的肉最多，之后的奖励依次递减，第三名之后就没有肉吃了。今天早上的任务是割水稻，原主小时候在乡下长大过，加上我自己又拼命，所以毫无悬念拿了第一名。第二名是银瑶，他没怎么尽力，甚至任务做到一半就消失了，但还是轻松拿了第二。我心中震惊，科技公司董事长割水稻也这么生猛的吗？扫了眼男人那精健有力的腰，不知道干起其他的来猛不猛。冷不防银瑶突然看了过来，目光锐利，带着一丝警告。我的眼神一秒震惊，冲对方单纯的一笑，脑子里和系统吐槽，他干嘛用这种眼神看我？系统表示无语了，你前面才说过人家屁股翘，现在又色眯眯看着人家，朕谁都害怕吧。胡说，我那是单纯的欣赏，哪里色眯眯了。这时候导演也宣布完名次了，果然毫不意外，黄奕照旧又拿了个倒数第一。当红小花一个女孩子都比她厉害，按照节目组的规矩，主角宫兽能分配到的食材少得可怜，而且都是蔬菜。可这时青池却旁若无人地和黄奕说，你今天早上累到了，等下给你炖个鸡汤怎么样？黄奕眼睛微微一亮，期待地点点头，好耶。没搞错的话，只有我这个第一名以及银瑶这个老二才有鸡吃吧。也不管那么多，我提着鸡就往厨房走。这时青池突然出声，你不要碰了，小易的厨艺比你好多了，你做的不合他胃口。黄奕也站出来，雀跃地走进了两步，竟伸出手就准备接过食材，我手一臂躲开了，笑着阴阳道，不会有人拿了倒数还想吃第一名的菜吧，正常人不会这么不要脸吧。黄奕被突然一骂，愣在原地，小脸涨红，好丢人，摄像机还在拍呢。青池的脸一下子黑了下去，白羽叶，想用这种手段引起我的注意，你做梦，傻逼。白羽叶，怎么？我说错了。黄奕委屈地看了青池一眼，转身跑开了。青池恼怒不已，从节目第一天开始，白羽叶哪顿饭不是主动让出来的，现在竟敢在众人面前让小易这般难堪，我就知道你找到机会就针对小易，我的忍耐是有限度的。说完转身先追出去了。我嗤笑一声，随后泰然自若地进了厨房。其他嘉宾猝不及防看了这么一场戏都惊呆了。这时直播间也炸锅了，白羽叶这胡咖又在针对我们小易，
小姨现在怎么样了？好担心那屋啊。虽然但是白羽叶只是拒绝让出自己的东西吧。画面一转，青石终于把黄奕哄好回来做饭，可却在这个环节犯了难。不光他俩，这帮养尊处优的明星就没几个有厨艺的。晚饭餐桌上状况十分惨烈，偏偏就在这时候，我从厨房出来了，两荤两素，香味扑鼻，顿时数双眼睛盯住了我的菜。我完全无视他们，坐下开吃。嗯啊，这次发挥的不错。黄奕看着面前的青菜，彻底吃不下去了。这时他视线忍不住往银瑶那边飞了一下，银瑶的厨艺也看起来相当精湛。黄奕还是没忍住，红着脸小声开口：瑶哥，我可以和你一起吃吗？银瑶一顿，抬眸看了对方一眼，眉眼间波澜不兴，他说：抱歉，不可以。我没忍住，噗呲直接笑出了声，却没注意到银瑶的目光落在我脸上有一瞬间的停顿。黄奕脑袋经历了两秒钟的空白之后，一张脸都变得火辣辣的：抱歉，是我唐突了。他没想到银瑶竟然会拒绝自己，而且拒绝的这么不留情面。银瑶没附和，一副懒得开口的样子。就在这时，我突然将盘子往男人面前推了推：辣子鸡不错，可以分我点吗？这突然的行为让其他嘉宾和直播间都是一愣。白羽叶这是干嘛？这不是自取其辱吗？银瑶连黄奕都不给，还能搭理他？仿佛没发现某些人看好戏的目光。只见我单手托腮，笑得随意：不白要你的，我可以拿鸡汤和你换。银瑶抬起眼，在众人都以为他要拒绝的时候，他接过了我的盘子，将辣子鸡分过去一半。他还问：够吗？你真是个好人。我对银瑶的好感度瞬间蹿升一截。黄奕眼圈倏地一红，委屈无比地问：瑶哥，你是讨厌我吗？为什么你宁愿给白羽叶都不给我？银瑶拧了下眉反问道：给他不给你，是什么很奇怪的事吗？不过如果非要给一个理由，那就是我更喜欢平等交换，还有我不喜欢总是哭哭啼啼的男生。银瑶说完，饭桌上一片死寂。黄奕脸上可怜的表情已经僵得不能看了。精神脑海里我问：头有没有感觉出来哪里不对？哪里不对？按照剧情，这时候的银瑶已经对主角兽有些好感了，倒是我可以说是个万人嫌。但你看看银瑶刚刚干的事，有一点符合剧情吗？系统反应过来后大惊：怎么会这样？这系统好像有点指望不上的样子。小姨不嫌弃的话，吃我的这份土豆丝吧。有人开口打破了凝滞的气氛，是影帝顾凌风。他对黄奕隐约有点那方面的好感，现在见人难堪，自然主动站出来解围：谢谢顾哥。黄奕可怜巴巴挤出个感激的笑容：没事。顾凌风目光愈发温柔了。我脑内吐槽：啧啧，他不怕舔到最后一无所有吗？顾凌风不是舔狗，他是战狼。我一时没反应过来，啥玩意儿？舔一个叫舔狗，但舔一拳那就是战狼，顾凌风就是。一说起八卦系统就来劲了，这人私底下玩的可花了，但原文中顾凌风同样会被主角兽的真善美所打动，将所有暧昧对象都断了，从此成为主角兽一个人的舔狗。我又看了顾凌风一眼，真是可惜了。哎，这时旁边突然传来一道悠悠的声音：这么多菜你吃得完吗？转头一看，是千万网红白星。他盯着我面前的红烧肉，口水都快掉地上了。原著记忆适时的跳出来：白星是原主的堂弟，这次上综艺原主的妈妈还提前拜托了他照顾原主，但是节目第一天见到原主各种作妖针对黄奕后，他就把人讨厌上了，之后别说照顾了，他甚至成了黄奕的舔狗之一。对上白星的目光，我笑了一下：的确是吃不完。白星的眼睛虚的一下亮了：那但我不是不可以努力一下？愉悦的表情猝不及防就凝固在脸上。白星难以置信地看着我，我哼了一声：臭弟弟吃空气去吧。用餐完毕后，我站起身：不多说了，我先休息去了。房间在二楼，我走了两步，发现身后多了一个稳健的脚步声，回头一看，是银瑶。瑶哥，你也要休息去了？银瑶从不把谁放眼里，多一个字都懒得说。结合银瑶的身份，她的确是有这个资本。上了楼梯，我故意没站稳，突然往后一个踉跄，没等我栽倒，一只大手迅速撑住了我后腰。对方五指张开，我感觉自己皮肤都被烫到了，我条件反射的躲闪了下，一把抓住那只手：多谢陆哥，要不是你我就要摔了。银瑶眼神莫测的看了我两秒，收回手：不客气。我进了房间，下意识摸了摸后腰那一块，心里感觉怪怪的。你刚刚是不是故意摔倒的？是，怎么了？你不会是看上他了吧？我只是借机用能量查探一下他的身体，看看他到底有什么病。剧情里不是说银瑶最后得绝症死了，所以才把财产都送给主角兽了吗？可刚刚抓住对方的手查探了一圈，竟发现对方的身体分明很健康呀。看来我的出现让他也不受剧情强迫了，但我心里还是很异样，总感觉对方好像故意扶住了我的腰。从他的位置明明抓我胳膊才是最方便的。此刻在隔壁房间，银瑶一边打着电话一边从浴室里走了出来，他正跟弟弟通着电话：不是说这综艺你只剩三天吗？这都第四天了，二哥你怎么还不回？银瑶闻言视线看向隔壁的方向，轻轻笑了一下：暂时不回，遇到了个有意思的人。难得听到银瑶这样评价一个人。许一川顿时惊讶又好奇：怎么个有意思法？他夸我屁股翘，
他的沉默，震耳欲聋，啥玩意儿？他怀疑自己是不是听错了。银瑶倒是淡定，还问，怎么，没人这样夸过你吗？没有又怎么了？被人这样调戏是什么值得骄傲自豪的事吗？想到银瑶的性子，他没忍住问，二哥你没一拳把人打死吗？银瑶唇边咬着烟，杨梅，他夸我，我打他做什么？好吧，无话可说，那你留下是为了什么？他勾引我。银瑶淡定地说，想到上楼梯时故意往他怀里摔的人。男人眯了眯眼睛，眸光和夜色一样深沉，慢悠悠说道，我打算如他所愿，我被热水烫到了后，男人非要让我把舌头伸出来给他看看，随后还往我嘴里塞了个冰块。而我们正在参加香晚的生活节目录制，我早上醒来口干舌燥，起床就要去厨房倒杯水喝，可到了门口却猝不及防撞上一个人，胳膊被人一把握住，小心点。我一抬头看见的是银瑶英俊到过分的脸，不好意思没看路。银瑶垂眼看着我，进厨房做什么？想倒杯水喝，于是男人随手递过一杯白开水，先喝这个吧。我有些意外，水镜还是提前烧开的，谢谢。等等，好像有哪里不太对，银瑶是这么热心的人吗？我走着神低头喝水，嘶，烫，快张嘴，命令般的声音猝然响起，同时下巴被人抬了起来，对上男人凑近的俊脸，我吓得呼吸骤停，舌头伸出来我看看。我瞳孔地震，小心翼翼地伸出舌头，你们在做什么？一声惊怒的质问蓦然传来，我本能地想转头，却被他强硬地按住下巴，只能斜眼一瞥，然后就看见了怒气冲冲跑过来的绿毛。银瑶完全把他当空气，仔细检查我被烫的舌头，不严重，含一下冰水很快就好了。谢谢。被无视的绿毛青池几乎要怒火冲天。白雨夜，你们刚刚在干什么？关你屁事。你青池气到脑袋发昏。怎么不关我事？我本来懒得理他，听到这话忍不住讽笑一声，青总你凭什么管我？我们之间有关系吗？青池顿时哑口无言，拍摄早就开始了，而这会儿弹幕都炸了。青池这么大反应干什么？他不是很厌恶白雨夜吗？话说白雨夜之前有这么好看吗？对啊，这张工人的脸，之前我是瞎了吗？糟糕，是心动的感觉。此时镜头里，银瑶在冰箱里翻腾着，随后拿了颗冰球走向我。张嘴。见我不动，银瑶英挺的眉眼一抬。我默默张开了嘴，冰块阵痛，一进嘴巴，舌头立马舒服了许多。我含糊道，谢谢。银瑶仍不动声色注视我，不客气。明明都是很正常的对话，却让一边的青池感到很不舒服。白雨夜相识一场的份上，提醒你一句，您先生只是个普通打工人，别指望攀高枝了。说着还轻蔑地看了银瑶一眼，我脸上礼貌的笑容瞬间消失了，转头怒斥道，你是不是双肩包啊，傻杯，我有没有说过不要管我的闲事，离我远点，我身边的空气都被你污染了。青池被怼懵了，反应过来后怒不可遏，白雨夜你进来。我懒得理会，抬脚就往外走。捅，不对劲，是不对劲。一人一捅都十分懵逼，飞快地翻起原剧情来。原文中银瑶分明是个高高在上的角色，不把任何人放在眼里，就连对主角寿黄奕也始终冷淡的样子。明明昨天我夸他屁股翘时他还瞪我呢，结果刚才居然对我这样那样。回忆起来我脸都烫了起来。哎呀呀，饶了我吧，关于谈恋爱我还是个纯情的初哥呀，当然跟主神那次失败的网恋不算傲。而这时系统却激动了，乔豆麻袋啊，如果他看着你了，你们谈恋爱，主角受的最大金手指不就是我们的了？拒绝，不用这种手段，我也能将他们按在地上摩擦。此时刚才的厨房里，我一溜走，两人之间的气氛更加不妙了。青池内心复杂，率先开口，白雨夜接近你只是想让我吃醋，你不会当真了吧？怎么，他上楼梯的时候也故意往你怀里摔了？这是什么时候的事？他几乎有些气急败坏。谁都知道他喜欢的人是我。银瑶打量了对方两眼，他之前的眼光确实不好，但现在却很不错。你青池怒极，还想要说些什么，就突然就听银瑶说道，我不太喜欢别人觊觎我的人，青先生明白我的意思吗？银瑶身上透着的压迫感竟让青池呼吸都是一滞。你想干什么？这时银瑶的手机响起，他没再理会青池，直接走了出去。一场交锋青池堪称狼狈，他回到黄奕身边时铁青着脸。黄奕怯怯出声，阿池。青池回头，怎么，你不是说你不喜欢白雨夜了吗？青池有些烦躁道，你别多想，我只是看在以前的情分，不想他带着乱七八糟的人回去，让他爸妈操心罢了。见黄奕还是满脸不安，恰好这边也没有摄像头，他将人搂进怀里，我说过的，我心里只有你一个人。黄奕这才露出个笑脸，画面一转，导演过来喊我，早饭做好了，请所有嘉宾进屋。走进院子，正好撞见银瑶着急离开的样子，却不想刚看到我那一瞬间，银瑶竟脚步一转，直接朝我走了过来。我有事要离开一趟，爸在下午回来。啊，这跟我报备干什么？我迷惑随意说道，一路顺风。银瑶看我一眼，心情似乎很不错。好。说罢他抬手自然地帮我整理下衣领。等我回来。男人做完暧昧动作后大步离开，上了外面的车，而我满脑袋小问号傻在原地。不对劲，十分有九分的不对劲，明明昨天还对我冷淡的银瑶今天是吃错药了吗？这时其他嘉宾也陆续进来了，众人齐聚在餐桌上，
见银瑶不再去也没人多问，毕竟在大家眼里银瑶只是个打酱油的素人，唯有导演知道此人可是自己的顶顶顶头大老板，能在这配合两天已经算给足他面子了。只是不知为什么这个大佬非要在这些明星里隐藏身份。导演笑眯眯的进入正题，趁早饭的时间我给大家宣布一下今天的任务。众嘉宾顿时一阵哀嚎，这时我脑子里系统突然激动起来，来了来了，第一个关键的剧情点要来了。只见导演让人搬出来一个小箱子，又准备了八张小纸条，本次靠抽奖分配到不同的任务，就看大家的运气喽。导演说着将纸条上写着的任务一一展示出来，都是很常见的活，像什么修乐器啦、放羊啦，但最累的是掰玉米。看到这本来还好，直到导演又放出了最后两张纸条，给吴婶婶家猪洗澡并打扫猪圈。挖去，白星惊的差点跳起来，怎么还有这种任务？他运气可一向不怎么好，不会让他抽到吧？其他人也都要吐了呀。没记错的话，吴婶婶家好像有八头猪吧？我眉头一跳，忍不住怀疑，怎么银瑶偏偏在这时候请假？不会是故意的吧？这时系统突然提醒我，宿主小心，有人搞黑幕，这个任务最后会被你一个人抽到。我眯眼，呵呵，其实不用说我都知道是谁搞的鬼了。这躲避主神的强指爱，我逃到了小说世界，跑回逆袭系统启动。结果又遇见个跟主神有八分像的总裁银瑶，又把我强指爱了。这次是在综艺节目认识的。现在剧情进行到嘉宾们抽任务，这是系统提醒，宿主注意，主角受劝说导演加上扫猪圈任务，并陷害原主抽到，原书里原主还因此出了大丑。可我仍丝毫不慌，甚至想起银瑶那家伙刚刚给我整理完领带就走了，还让我等他回来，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抽奖开始，众嘉宾爱声不断上前，轮到主角寿皇一时，只见他鼓起脸颊拍拍胸口，好，那我抽了啊。好做作啊，我的眼镜。我微微一笑，手指在桌面敲击了两下，肉眼看不见的能量发送出去。接着轮到主角宫青池，他拿出纸条刚准备打开，就被黄奕一把抢了过去，等下我们一起打开。好，青池宠溺的一笑，两人互动顿时惹来 CP 粉一阵尖叫。其他嘉宾和我陆续抽出纸条，等嘉宾抽完后，任务一一开始公布，观众又开始起哄了，搞快点搞快点，打扫猪圈的是谁？我赌白羽夜嘻嘻已经能想象他满身猪粪的样子了。可青池黄奕的纸条也没打开啊。而这时我将纸条撑开，上面赫然写着给胡爷爷修乐器。黄奕的眼睛一下子睁圆了，怎么回事？白羽夜不是该抽到扫猪圈吗？他急忙打开自己和青池的纸条，给吴婶婶家猪洗澡并打扫猪圈。直播间二人粉丝顿时傻眼了，黄奕猛地抬头，小脸苍白，怎么会这样？我嗤笑，八分之一的概率抽到不是很正常吗？青池的脸黑得像炭，直接问导演，任务能换的吧？当然能换，不过要其他嘉宾愿意。其他嘉宾齐齐后退，突然抽到的纸条往我面前一扔，和我换，我可以答应你一个请求。我一眼就看穿对方小心思，他知道原主有多爱他，哪怕是私下里陪原主过个生日，原主都能高兴半天，但我可不是原主，你的要求很值钱吗？不换。说完我就朝着任务地点行去，心里为原主感到不值。看到我的态度，青池和黄奕的粉丝不乐意了，真搞笑，白羽夜碰过乐器吗？楼上别说碰了，我估计他都不认识。所以青池和他换那是给他面子。系统都要被弹幕气宕机了啊！这些粉丝怎么跟吃了脑残片一样？放心，请相信你的宿主。到了胡爷爷家，看到地上坏掉的乐器，看来这就是我本次的任务了。可胡爷爷见到我却一脸轻视，在他老人家眼里，这些所谓的流量明星大多都是花瓶，更别说我这种帅哥了。当然不是我自恋哈，我没有太在意，跟胡爷爷问候了一下，转而拿起地上的乐器，这是一把中阮。胡爷爷面色一缓，你认识？我点头，见过。胡爷爷叹了口气，果然只是见过而已，不代表就会修。现在的年轻人呢？我转头问，老爷子有材料吗？材料当然有了，不然怎么修？这番对话让直播间又起哄了，呦呦呦，胡康还装起来了，不会修就放下吧，别到时候丢人哭鼻子。哎呀，还不如和青池换呢，现在后悔了吧？等等，为什么我感觉白羽夜修得挺认真啊？画面一转，我仔细检查乐器，一眼就发现了问题所在，缺了一根弦，软，一种十分古老的乐器，四弦十二柱，这把明显缺了一弦。胡爷爷吃惊了，看这小子的架势好像真能做到啊。拿到材料后熟练的上手，不过三五分钟就上好了缺掉的那一根弦，还调好了音。我手痒的拨了两下弦，老爷子，东西我修好了，能借我玩玩吗？胡爷爷脸色明显比刚才好多了，你学过？学过一点。会什么曲子弹一首来听听，难得遇到个看得顺眼的年轻人，老爷子打算指导他一下。我思考片刻，想起了师尊曾经教会我的这首曲子，于是选了这首睡莲。淡薄悠远的声音出来，少年怀抱软弦的淡然，居然一时让人挪不开目光。本来吵闹的直播间在这一刻都倏地安静下来。我耳朵坏了吗？准备喷他的，结果怎么感觉有点点好听，是真的很好听啊，如听仙乐耳暂明，为不就弹个曲子，你们怎么变脸比翻书还快？可是这个男人好像在发光啊。一曲终了，一片寂静，胡爷爷仓促地放下茶杯站起来，
你老师是谁？我摇头，老师已经不在了。你老师肯定是个了不起的人物。胡爷爷激动地说。我开始还想着能不能收你当我学生，但听完你一曲我就知道，我是没这能力当你老师了。此时院子门口，没人注意到，银瑶早就站在那了。他没说话，只是目光炽热地凝望那个人。这边直播间网友刚从恍惚中回神，就听到胡爷爷这番话，顿时黑粉立即蹦跶起来。无语，这老头是胡逼请来的拖把，好听是好听，但吹成这样也太过了吧。这边直播间正吵得不可开交，与此同时隔壁直播间却发生了意外。就在刚刚，青池黄奕两人正在处理猪圈，青池给猪洗澡还好，黄奕只能提着桶进入猪圈，一个不小心踩到了猪粪，摔了个五体投地。呜，阿池，青池急忙跨入猪圈想把人拉起来，可看到黄奕满身猪粪，下意识就将手一缩，一咬牙用力拉住了对方。但下一秒，黄奕一个站不稳，直接扑到了青池怀里。青池急忙冲出猪圈，扶着门框大吐特吐。两人粉丝看了，在直播间大骂，问候是谁有大病想出这个任务。画面一转，我这边任务完成后，准备顺道帮大爷去收玉米，结果一出门就和银瑶四目相对。可瑶哥回来了呀！见鬼！面对银瑶，我总有种被压制的感觉。这就是比主角宫还牛的大佬气场吗？银瑶嗯了一声，上前看了眼我的背篓。我和你一起去啊！原来大佬也喜欢干农活吗？甚至几次无意都能发现银瑶在看我，干嘛一直看我？被我迷住了。银瑶一顿，是我无语。哎呀，怎么就没管住这破嘴？说什么烧话呀？银瑶却嘴角一弯，你刚刚弹得挺好。可还好啦，其实和以前相比生疏了不少。我又想起了第一个任务世界，那个注定一辈子不能再相见的人。你在想谁？男人的声音突然响起，让我立马会神，有种被捉奸的感觉。没谁，和他一起弄完了玉米，我已经累得不行。看着气息沉稳的银瑶，忍不住柠檬，他体力怎么这么好？不过身材也挺好的。银瑶突然回头对上我的视线，喜欢吗？我顿时扭头就走，不就多看两眼吗？谁就喜欢了？系统贼嗖嗖出现，嘻嘻，宿主，你耳朵红了。闭嘴，宿主你真纯情，就这样还敢调戏人家屁股翘。我直接开启了禁言模式。回到院内，大爷端来了一碗甜水，我看有两碗，端起一碗就开始蹲蹲蹲，喝了半碗就见银瑶拿着勺子走了过来，看着我手中的碗表情有些微妙。我面不改色，干嘛？你拿错了，这碗是我的，我已经喝过了。我表情几乎裂开，半晌才憋出一句，没事，我不嫌弃你。喝完了之后，大爷拿出乐器问道，小伙子会扬琴吗？略懂，尺八呢？还行，古琴不算精通。眼见大爷不信，我直接拿起乐器开始演奏。不一会院子就聚满了人，影帝也来了。院子里的是白羽叶，不是说他什么都不会吗？影帝下意识的扭头看向黄奕，顿时所有嘉宾都朝着黄奕看来，想起关于我的传言都来自黄奕。面对众人目光，黄奕咬了咬牙，其实我也是听别人说的，看来我们一直都误会白羽叶了，哈哈。青池没有说话，只是看着院里的我还有银瑶，有些失魂落魄。黄奕一看就拉着青池走到了摄像头看不到地方，红了眼圈。阿池，你是不是后悔了？觉得我比不上他？没有，不要胡思乱想。青池清醒了过来，想起黄奕身上的味道，随口道，好了，先去洗澡吧。说完怅然若失的回头离去。转眼到了晚上，我洗澡的时候突然发现背后红了一块，好像背部过敏了，于是打电话告诉工作人员。没一会听到了敲门声，可打开门一看竟是银瑶。怎么是你？银瑶拿着药膏给你送药。哦，谢谢。我捏住药膏想拉过来，却发现男人捏得很紧，他低眸看着我，听说你过敏的地方在背上，我帮你，这恐怕就不麻烦你了吧？那你想麻烦谁？男人眯着眼，麻烦青池。我听到他语气中的不悦，提醒道，银瑶，我们还不熟，我是个正经人，请你不要说这种奇怪的话。银瑶沉默了片刻，熟了就可以吃醋了？还是说你不想负责？负责？负什么责？故意勾引我就要负责？谁勾引你了？我大惊失色，可银瑶却逼近了一步，朝我压了过来，这是什么情况啊？雅灭蝶，夸了下男人的屁股翘，他就趁半夜钻入我的房间，还说要揍我老公。我们正参加一个乡村综艺节目，由于背上过敏，导演就让男人给我送药，可他刚进屋就猛地关上了房门。镜头前撩拨我上楼梯，故意摔我怀里，你这是在勾引我，要负责。喂，你不要乱讲啊！我立马否认。男人之间夸奖一下身材怎么了？银瑶敏锐地抓住了重点，所以上楼梯摔我怀里是故意的，我无法反驳。那你想怎么样？做了事儿就要负责。银瑶看着我，今晚过后你要么多个老公，要么迎接我的报复。我张了张嘴，不知道怎么开口。这时系统声音响起，宿主别走，你越总他越兴奋，根据我的经验，他只是想报复你之前聊他，你应该表现得更主动，让他直接傻眼。真的？你一个系统哪来的经验？真的，我结业考试可是第一名。啊，算了，死就死吧，多个老公可以，但我很粘人，有皮肤妄想症，一天不贴贴就难受。说着我抬头主动朝他靠近，宿主你看，他准备躲开了。然而我睁开眼来，就见银瑶低笑一声，那我们还真是契合。我没有准备就被男人一把按在木板床上，当我被放开的时候嘴巴都有点麻了，男人又啄了我一下。这个程度还满意吗？不用有负担，我也很喜欢被粘着。
我再度无语凝噎，心肌梗塞，脑袋抽了，我居然会相信系统。我正后悔的时候，男人擦了擦我的嘴角，拿出药膏。乖乖，现在我是你老公了，可以帮你擦药了吧？我略微不自在，但还是照做。他打开了药膏，我能感觉到男人掌心的温度传递过来，让我有些失控的感觉。终于，药擦完了，我刚准备起身，林瑶却又对着我的后颈轻轻一碰。你别动不动就嘴我。为什么？下一秒，林瑶就抱住了我的腰。你不是有皮肤妄想症吗？我满足你。我顿时有一种搬起石头砸了自己的脚的感觉。这时林瑶电话响起，救了我一命，是导演找他，他终于松开了我。早些休息，我就在隔壁，晚安。我如梦大赦，晚安。而林瑶走出房间，就看见导演在隔壁敲他的门。哎，擦药这么久吗？但导演没多问，带着林瑶走了。恰好路过的青池看着林瑶从白雨夜的房间里出来，反应过来后心中怒火燃烧。喂，白雨夜，开门。门开了，看着我披着浴袍，嘴唇红肿，青池气炸了。你们刚刚在房间干了什么？关你屁事。关门。被我狠狠地关上，青池差一点气晕过去，他只好阴沉着脸回了房间。看见坐在他床上的黄奕，你洗澡了吗？洗了呀。黄奕上前想要撒娇求抱抱，结果青池瞬间闪开。可是我觉得你还有味道。没有啊，我洗了两遍。黄奕有些委屈，想要垫脚嘴青池，却被一把推开来。青池看着对方，怎么也忘不掉对方摔在猪粪里这件事儿，他实在有些下不去嘴。青池，黄奕面色煞白，忍住眼泪跑出了房间，正好遇到了影帝。黄奕，你怎么了？影帝一脸关切，黄奕眼泪一下子掉了下来，扑入对方怀里。可以陪我去看星星吗？青池的冷落伤到了他。看看星星？影帝迟疑了两秒，推开了黄奕。抱歉，小奕，我现在要去和白雨夜有点事儿。黄奕懵了，他抓住男人衣角。不对啊，你不是喜欢我吗？抱歉小姨，我不该试图插足你跟青池，我现在有喜欢的人了。影帝里边躺着那么多人呢，能看不出来黄奕之前是故意吊着他吗？不过是乐意陪对方玩耍罢了。等影帝离开，黄奕当场气炸了。又是白雨夜，为什么人人都喜欢白雨夜？而此时另一边，我正发愁自己多了个老公明天该怎么办，突然外面有人敲门，推开门就看到了影帝。乡下的夜空很好看，要去看看吗？我看着眼前的人，直言不讳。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前两天你还喜欢黄奕吧？影帝笑了。人当然愿意追逐更美好的事物，可我不是很愿意被你追逐。说实话，我对这个战狼毫无兴趣。可影帝越逼越近。为什么？我有什么地方让你不满意吗？青池可以，为什么我不可以？因为他已经是我的了。这时阴瑶不知从何处来到身后，上前把我拢上了衣服。怎么还不睡觉？我有些不自在，本来要睡的，他找我有事儿。你们没错，简先生，我不干涉你喜欢谁，但离我男朋友远一点。导演在一旁吃瓜，人都要炸了，影帝也是震惊到炸。不好意思，我还以为白雨夜单身。我在心中苍苍点烟。大兄弟你没错，一小时前我还单身来着。随后影帝撤了，导演被阴瑶一盯也跟着离去，现场只剩我和阴瑶两个人。我警惕地看着他，时间差不多了，回去睡吧，晚安。阴瑶就突然上前一步，我急忙后退，生怕对方又嘴上来。结果对方只是帮我整理了一下浴袍领子，下次别再穿成这样见人，尤其是那些对你有企图的人。记住，你现在已经是有妇之夫了。我心情复杂，你角色进入得这么快，如果你能接受，我还可以更快。我顿时凌乱了，这个男人是认真的。跟主神网恋失败逃到娱乐圈文后，不仅多了的男朋友腻歪了一晚上，还因一首师尊曾教我的曲子让众嘉宾对我刮目相看。小叶，以前是我们错了，我们不该指引你的。就连最看不起我的堂弟白星突然给我端茶倒水，白星的粉丝都懵了。怎么回事？白少中邪了？只有我知道，因为昨晚白星没完成任务，我看孩子可怜，喂了些剩菜剩饭，结果就立马多了一个小跟班。此时黄奕看着我被众星捧月，恨不得捏断手中的筷子。我没在意，扭头问银瑶呢？好歹是星际男朋友，总得关心一下。好像是有事出去了。银瑶总是神出鬼没，嘉宾们早已习惯，于是精神脑海里我招呼系统干活。今天是节目最后一天，我记得原剧情主角是在节目结束后踩着我吸了一堆粉是吧？那我得送他一份礼物。随即我让系统匿名，将一张主角攻受亲密的照片发给了媒体。同一时间黄奕的电话响了。小奕不好了，有人拍到你和青池约会的照片，你被包养的事情曝光了。黄奕脸上瞬间血色褪尽。怎么会？急忙找到青池。八池，我该怎么办？看着黄奕煞白的小脸，青池一阵怜惜。放心，我会对外宣布咱们是正当恋爱，包养是伪造的。黄奕惶惶不安。不行的青池，这样人家会说我拿到资源都是靠你。那你想怎么办？白雨夜和我长得像，那张照片只露了侧脸，让他帮帮我好吗？青池有些惊讶他会这么说。八池，白雨夜家世那么好，他随时都有退路，可我不想梦想就这样毁掉。青池烦躁犹豫着。我先去问问他。宿主，太不要脸了，和你预料的一样，我们放出的照片只露了黄奕的半张脸，他又打算让你背锅了。我悠闲地回答。这有什么奇怪的，原剧情不就是这样吗？系统愤愤不平。可是主角公还没找你，
黄奕就已经给经纪人打电话要曝光你名字了。我唇边勾起一抹笑容，不用着急，先等他们说完就是。果然，随着黄奕联系经纪人，被包养的人扯到了我身上，我被说成一个主动凑上来的赝品，而黄奕则声明以事业为重，暂时不考虑感情，一下子成了霸总求而不得的白月光。当场黄奕的粉丝支棱起来，在网上对我发起疯狂攻击。我对此并不在意，可银瑶却在此时驱车返回。网上的事是怎么回事？我听他话里没有问罪的意思，有些好奇。你不在乎我被青池包养？银瑶轻蔑一笑。青池，他还不够格包养你？那你还问我干什么？银瑶突然认真起来。我的新男朋友看着不像会任人欺负的人，不过你不处理话，我会帮你处理。还有，你不问问我去哪了，一点不关心。我心情复杂，早上问了，大家都不知道。那你就该直接给我打电话。说罢，他牵住了我的手，走入院内。一进场，所有人的目光齐刷刷看了过来。青池一见我就走上来，我有话要和你说。我看了银瑶一眼，说：“我出去一下。”银瑶点头。于是我跟青池来到没人的地方。网上的事情你应该知道了，你配合一下，不要发声。我几乎要被这理直气壮的态度气笑。所以你想让我当个哑巴，老老实实为黄奕接下这盆污水？你凭什么认为我会牺牲自己？青池有些烦躁。那些骂声对你又没有什么影响，不过分的条件，我可以答应你。我看着眼前这头垃圾，笑了笑。黄奕的梦想是大红大爆是吗？放心，我满足你们。青池还以为谈妥了，急忙来到了黄奕身边。黄奕小声问：阿池怎么样？他答应了吗？应该答应了，放心，他不敢乱说。这边我刚一坐下，银瑶就将一块果肉送了过来。二呀，张嘴。我心情奇怪，试着接受，又看了眼果盘。要芒果。银瑶声音中带着宠溺。好。这时直播才刚开，一涌进直播间的人都懵了。怎么回事？不是说白雨夜被青池包养了吗？肯定是为了表明态度，随便找了一个男人。楼上，你管我家莹莹那颜值那身材叫随便？长得好看又怎样？就一打工的，在我们青总面前只有提鞋的份。直播间吵成一片。这时导演在莹瑶的暗示下问黄奕：小奕，关于网上的事情你有什么想说的？黄奕心中一点不慌。经纪人已经给我打电话了，说已经澄清了。随后露出为难的表情。但我相信白雨夜应该有什么苦衷吧。这话立刻让粉丝不忿。奕奕就是太善良了，他根本不配。白雨夜呢？奕奕都帮他说好话了，他还不出声。导演又将镜头移向我。那白雨夜有什么想说的吗？我看着镜头淡定的一笑。我确实有话要说，三年前青池疯狂追求我，两年前我们交往，一年前订了婚。青池刷的一下站了起来。白雨夜，你在说什么？我充耳不闻，继续讲述。半年前 XX 酒店，他两人勾当一起，确定包养关系。黄奕也猛地站起。白雨夜你。他想要阻止，可银瑶看了导演一眼，就有人上去将其按住。我笑了笑继续讲述。三个月前我发现了黄奕的存在，上门警告。黄奕伤心欲绝，承诺再不出现。可转眼他又回到了青池身边，还说他们虽然是包养但有了真爱，请求我把青池还给他。不过现在黄先生得偿所愿，青总为了你和我取消婚约了。这不是真爱是什么？话音一落，全场寂静，而直播间直接炸了。天哪，好大一口瓜，撑死了。真的？所以黄奕不仅当小三，他还污蔑正主插足他们。张口就来谁不会？白雨夜，你胡说八道。有本事拿出证据来。小奕刚刚还为你说话呢。白雨夜，你恶不恶心？此时青池面色铁青，黄奕脸色惨白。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，你是不是因为青池喜欢我所以污蔑我？却在这时有人拍案而起。黄奕，你够了。此人竟然是白星。他怒声道：白雨夜是我堂哥，我白家的资产都要给我堂哥继承，就他青池也配包养我堂哥？作为一个拥有千万粉丝的大网红，所有人都清楚他是豪门白家的小少爷，现在却亲口承认我与其的兄弟关系。原来大家传言农村出身的王宝钏竟是豪门大少爷。我心想，嗯，这弟弟还能要？系统表示赞同。黄奕几乎快要晕厥过去了，都不敢再看摄像头和惊讶的嘉宾们。关掉，快把直播都关掉。继续播，一台也别关。导演乖乖站着没动，观众们再度懵逼了。导演为什么要听银瑶的话？青池一怒之下怒了。导演，我没记错的话，我和你们公司还有两项合作吧？导演丝毫不惧一指银瑶，介绍一下，这位就是我们集团董事长。您说的公司只是我们集团下属一个小公司而已啊。导演一番话，众人 CPU 都烧了。科技董事长。最快反应过来的是银瑶那一波颜粉，在直播间猖狂大笑。笑死了，某粉还说银瑶给你们蒸煮提鞋都不配，到底谁不配给谁提鞋？青池和黄奕的粉丝此时已然呆若木鸡，青池有些憋屈。银董，我好像没有得罪过你。这时银瑶握住了我的手，似乎在宣誓主权。忘记介绍了，我除了是董事长还是白雨夜的男朋友，所以你真没得罪过我。一瞬间局势与开直播那会儿两极反转，我和银瑶的 CP 粉层层冒出，将对方粉丝按在地上摩擦。
我看向黄奕，我的人查到黄奕先生，你的经纪团队在网上对我进行污蔑，让我替你背锅，稍后我的律师会与你联系，还望配合。黄奕如遭雷击，他的粉丝也都傻眼了。哥哥，你到底瞒着我们干了多少丧良心的事情啊？这一期节目是在黄奕装晕的混乱中结束的，我嘲弄一笑，这才扭头关注银瑶。你是不是不高兴？我见他一直没说多少话，此时却直接回答，是。为什么？银瑶突然抬起我的下巴。你很喜欢秦池？我微微一愣，原来你是吃醋了。怎么，我不能吃醋？当然可以，你不是我男朋友吗？但我随口一说，却不知戳动了对方什么点，突然将我拖到了走廊拐角。喂，你干什么？话还没说完就被压在墙上。想亲你，给亲吗？我有些羞恼，上次让你停下你不也没听劝？话音未落，吻已经落了下来，晕晕乎乎重，我感觉就像被海草缠绕住的鱼，好不容易挣脱束缚，又被那海草拉了回去。可以了可以了，别亲了。银瑶还有些意犹未尽，此时青池站在拐角看到这一幕，当场暴击，你们在干什么？我脑袋骤然清醒，准备将银瑶推开，但银瑶才不管他，甚至还给他当面来一下，仿佛在挑衅一般。青池开启咆哮模式，快松开，快把他松开。可刚一近前就对上那双红色的眼眸，银瑶这才放开我，温柔一笑，你先回房间，我有话和青池先生谈一谈。我如鱼得水，急忙离去。说实话还第一次这么感谢青池，下一秒身后就响起了青池的惨叫声。